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。无受想行识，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，无声听，无色声香味触法。
无明尽，来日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尽灭道，不知亦无得，亦无所得度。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无有，空无人力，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诸佛。
人，陀罗尼多母，心不坏，不坏。不忧不忧，空无远离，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诸佛。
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戒定，波罗戒定，波罗僧戒定，诸法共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动不静，不增不减，是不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受想行识。无眼耳鼻舌，无声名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，亦无明尽。乃至无漏
知诸法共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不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受想行识。无眼耳鼻舌，无声鼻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，亦无明尽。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不尽灭道，无智亦无能，亦无所得度，菩提萨埵。
出发，无言劫来之无一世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来之不老死亦不老死尽，无苦集别道无知亦无得亦无说得故，菩提萨埵亦般若波罗蜜多故，悉无光。
如即以三鼓入室，祖告曰：诸佛出世，为一大事故，随机大小而引导之，遂有十地三圣顿渐等旨，以为教门。然以无上微妙秘密圆明真实，正法典藏，复于上首大迦叶尊者。